大家好，我是佐镇国小的王煌文老师。那我目前是在佐镇国小任教，那我的主要教的就是电脑，所以我跟 DOC 结缘也蛮早的，从108年、109年、110年到111年。那我刚开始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我们学校有空拍，然后 DOC 课程也有空拍，所以就让我过去上了这样。那上了一年空拍之后，隔年我们就开始上空拍再加平板，那下一年也是空拍跟平板。因为我们上课的地方有在我们的电脑教室里面，还有去外面的 DOC。 在电脑教室就是因为我们设备差不多该有的都有，有大电视啊，然后电脑，然后设备就是比较齐全，就比较容易上。那像我们刚才出去融合里的话，就是要是当场的设备来改变我们的上课方式。那我在上课的时候就是会遇到一些有趣的事情，就是因为我在国小教，然后有些学生就是他的阿嬷也来上课，变成我孙子教到阿嬷也教到了，就觉得还蛮有趣的这样。我们这边社区老人就是还蛮愿意出来学习的，我觉得还蛮棒的。这边社区都是长者居多，然后长者因为他们也没有碰到电脑，然后就会对电脑非常的排斥。那透过 DOC 就是带着我们的设备，然后去各个那个里，然后 这些的里民就可以透过这些设备能更接触到电脑，他比较不会排斥。像刚才我们在融合里，就是有一些老人就是还是有点排斥，因为他觉得他就是会害怕他这个东西是不是会坏掉，然后就不敢去用它，然后就说我老了，然后我不想学。但是我们也是会鼓励他说，你多学一点以后也是可以用这样子。就是虽然我们这边就是比较年长者居多，但是我们还是会用我们最大的耐心，让这些年长者可以再透过我们 DOC， 然后学习到更多的资讯的知识，然后他们也可以在生活上应用。比如说我们刚才也有跟他们稍微示范一下全脸的那个 PXP， 就希望透过让他们了解这些东西，不要去害怕，那他们生活也可以运用这些东西，就生活会可以过得更便利。然后我对这边的学员的期许就是，因为我们这边就是佐镇区，所以学员都是年纪偏大一点，所以我们尽量就是能让我们的学员活挖他的脑筋，然后做一些运动，让他身体更健康，就是让他人生的下半场活得更精彩。